小朋友们好，今天优秀妈妈带来的绘本故事呢是《我的小小烦恼》系列，怎么才能让每个人都开心？如果每个人一直都很幸福，那该多美好呀！爸爸妈妈、爷爷奶奶，还有玛吉，我的小妹妹，还有我希望大家都开心，每天都开心。但是没有人是永远都开心的，我也一样。小的时候，我以为我喜欢的那些事情能让每一个人都开心。玛吉还小，他也以为他喜欢的事情能让每个人都开心。穿着鞋子在床上跳来跳去，用力把牙膏挤出来，挤得很远很远。电话一响，马上去接。可现在我是一个大男孩了，我知道让每个人高兴的事情是不一样的，无论是妈妈和爸爸，奶奶和爷爷，还是小妹妹玛吉，让他们开心的都是不一样的事情。能知道怎样去让别人开心有多好。小时候我以为我能让妈妈开心，比如我藏进衣柜，让妈妈来找我。但是现在我是一个大男孩，我知道我藏进衣柜并不能让妈妈开心，因为她其实并不愿意花时间来找我，除非我真的丢了。我很想让妈妈开心，但是我怎么知道哪些事能让她开心呢？是不是我得把她喂给我的每一勺粥都吃干净？每当她喊我的时候，我马上就出现在她面前。逛街的时候，我不再跑在她的前面。所以呢，很不幸，我很少能让妈妈开心。小时候，我以为我会让爸爸高兴。如果星期天一大早我就把他叫醒的话，可惜爸爸并不开心，因为他更愿意尽可能多睡一会儿。我想让爸爸开心，但是我得先弄清楚我怎么做才能让他开心呢？是不是如果我不玩我那会鸣笛的小汽车，如果我不是在下楼梯的时候每次跳2级台阶，或者如果我不会在上床睡觉之后突然想起有些事情还没做而又爬起来。所以呢，很不幸，我也不是总能让爸爸开心。当我还小的时候，我曾经认为我能让奶奶开心，如果我把所有的鞋子都擦得干干净净，给她一个惊喜。但现在我是一个大男孩，我知道如果我把鞋子都擦干净，奶奶并不开心，因为她宁愿我没有把所有的鞋油用光，也宁愿不用替我洗弄得脏兮兮的衣服。我想让奶奶开心，但是我怎么才能知道如何让她开心呢？是不是去看牙的时候我把嘴巴张得大大的，在客人面前背一首很长的诗，去亲亲邻居那位女士，奶奶就会开心呢？所以很不幸，我很少能让奶奶开心。小的时候，我以为我能让爷爷开心，如果我在花园里种一些花儿的话。但现在我是一个大男孩，我知道如果我在花园里种植一些新的花儿，爷爷并不开心，因为爷爷宁愿每一样东西都是他亲手种植的。我很想让爷爷开心，
但是我不知道怎么做才能让他开心。是不是如果我不再随手捡起地上的东西，或者我能够收腹挺胸，或者所有的叔叔阿姨们都说我长得真像他，爷爷就会开心呢？所以很不幸，我也很少能让爷爷开心。小时候我以为我能让玛吉开心，如果我足够强壮和聪明，可以把它举到苹果树上的话。但现在我是一个大男孩，我知道玛吉并不喜欢我把它放到苹果树上去，因为他更喜欢自己爬到树上去。我想让玛吉开心，但是我不知道怎么做才能让他开心。是不是如果我的气球从手上飞走了，如果我不小心在地毯上摔倒了，鼻子重重地磕在地上，他就会很开心呢？这真的能让他开心，他甚至开心地跳了起来。要是知道怎么能让别人开心有多好，但是有时候弄明白怎么才能让我开心却相当困难。爱丽丝阿姨送给我一盒软丝巧克力，然后说，看我给你带了什么。她用这样的方式让我开心。很不幸，我并不开心，因为我不喜欢软丝巧克力。艾伯特叔叔经常说，来，让我试试你的手劲儿有多大。然后他又会接着说，哦，孩子，你弄疼我啦。他用这样的方式让我开心。不幸的是，我并不开心，因为我知道我根本没有伤到他。还有玛丽阿姨，每当她看到我的时候，总是拍着手说，哦，我的天哪，我都快不认识这个年轻人了。她用这样的方式让我开心。不幸的是，我并不开心，因为我知道无论怎样，他都是认识我的。威利叔叔喜欢给我香烟，然后总是问我，嘿，小伙子，找到你的未婚妻了吗？他用这样的方式让我开心。不幸的是，我并不开心，因为我既不抽烟，也没有未婚妻。要是知道怎么能让别人开心该有多好。妈妈就有这种魔力，因为她知道，如果晚上能让爸爸安静地看报纸，爸爸会很开心。这就是为什么每当爸爸看报纸的时候，他从来都不去打扰他。爸爸也有这种魔力，因为他知道在讲述往事的时候，爷爷会很开心。这就是为什么他经常要求爷爷讲述过去的事情。爷爷也有这种魔力，因为他知道如果正在奶奶的厨艺，奶奶会很开心。这就是为什么他每天都会说，我敢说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饭菜。奶奶也有这种魔力，因为她知道如果拎起玛吉，然后再假装把它扔出去，玛吉也会很开心。这就是为什么她总是拎起玛吉，却从不真的把它扔出去。真的太幸运了，妈妈、爸爸、奶奶还有爷爷都知道怎么能让我开心。妈妈知道，如果我能在浴缸里玩会儿扮小鱼的游戏，她也不会介意我把水洒到地板上，我会很开心。其实她并不乐意我真的是一条鱼，她开心仅仅是因为我很开心。于是她不得不把我溅到地板上的水都拖干净。爸爸知道，玩打雪仗我会很开心，
而且我喜欢击中别人。这就是为什么他和我一起扔雪球，并且一点儿也不介意我击中他。爸爸并不是多么喜欢扔雪球，他开心仅仅是因为我开心，哪怕我扔的雪球滚进了他的脖子里。奶奶知道，如果我可以和他一起去购物，我会很开心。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总是一起逛超市，并且他允许我从货架上拿任何东西。奶奶并不是真的因为我替她购物而开心，她开心仅仅是因为我开心。哪怕有时我会落下一些东西，弄倒一些东西，因为她的背会疼啊，万事大吉了。因为我终于明白了，人们会因为其他人开心而开心，只要去找出哪件让其他人开心的事就行了。真是太棒了！从现在开始，每时每刻我会开心地吃光每一勺粥，不玩我的会鸣笛的小汽车，给邻居那位女士一个亲吻，让那些美丽的黄色树叶铺在路上，我不去踩坏它们。只要爸爸妈妈、奶奶、爷爷开心，我就开心，真是妙极了。从现在开始，我长大了，即使玛吉赢了游戏，我也会开心，因为我的小妹妹会开心。在不久的将来，她也会长大，到那时，即使我赢了，她也会非常开心。如果此时此刻每一个人都很开心，那该有多美好呀！这就是为什么无论有多晚，我都不会等到明天再去找出那件能让每一个人都开心的事情。如果我不光着脚丫在浴室里走来走去，爷爷会很开心；如果我不在刷完牙之后吃点心，奶奶会很开心；如果我在睡觉前再跟妈妈要一个亲吻，妈妈会很开心；如果我可以快点上床睡觉，爸爸会很开心。不过他得多等一会儿，因为我首先得想清楚什么能让我开心，什么让我的小妹妹玛吉开心。要找出让我开心的事情非常简单，如果爸爸可以坐在我的床边，只跟我一个人讲话，我就会很开心。要找出让玛吉开心的事也很简单，如果他知道我和爸爸在谈论什么，他会很开心。可我喜欢和爸爸讲悄悄话，玛吉根本听不到我们在说什么。但是现在我也想让玛吉开心，这就是为什么我要告诉他我和爸爸都讲了些什么。真幸运，现在玛吉很开心，我也是。要找出让其他人开心的事情真的挺难，你瞧，我还是做到了。